大家好，现在给大家介绍一款超便捷的、性价比超高的一台全自动无烟炸炉。它是一台集油炸和油烟净化、过滤一体的设备，可以符合各大商超对油烟管理的要求，而且它对标美国很多无烟炸炉的大品牌。这款设备非常适合一些人工成本比较高的国家，例如欧美、中东等国家。因为我们这款设备只要选择好菜单，然后把食材放进去之后呢，就可以达到一个全自动烹饪的效果，无需人工做任何的监督。那这款设备的材质，它的外观主要是由201不锈钢组成的，然后里面的油缸和闸囊都是304不锈钢。那它的油缸是7升的大油缸，上面这里呢是可以净化级别达到8级的过滤系统。那接下来呢，给大家介绍一下这款全自动无烟炸炉的里面的一个过滤核心部件。那它第一层呢，主要还是经过这个滤油格栅。然后呢，它是直接跟油烟接触的，然后可以过滤掉大部分肉眼可见的油烟和油脂颗粒。然后油烟经过这个格栅之后呢，就会来到这个高压电场组件。高压电场组件它分为3部分，它分为2片这个吸附网，还有一个高压电场。然后油烟经过这个高压电场之后呢，会被电离成分子，然后再吸附在这2片的吸附网上面。油烟到达这里，那个油烟已经净化到95%以上了。油烟经过95%的过滤之后呢，就会来到这2片的活性炭除味盒这里。然后这里的话呢，它就会把那个油烟在清理过程产生的异味进行一个吸附。然后呢，后面这一片呢，还可以就是将高压电场电离后剩余没有吸附的分子把它吸附进去。来到这里的话呢，那个油污净化已经达到99%的效果了。那最后呢，净化的油烟呢，会来到我们这个除味网，因为高压电场在电离那个油烟分子的时候会产生部分臭氧，产生那些异味，然后呢，最后会经过这个除味网进行吸附那些臭氧，那我们就闻不到任何的一个油烟味了。所以呢，我们现在可以看到上面是没有任何烟出来的，变成无色无味的空气。那现在我们看到这个设备不工作的时候呢，它是那些油烟是非常多的。那我们现在来介绍一下它的一个面板操作，还有一个菜单的一个设置。然后首先我们假设设置菜单，那这款设备呢，它是拥有25个菜单的。然后我们按11，那就是11号菜单，12、13、14、15，还有2、1这些都可以的，一共是有25个菜单。然后我们现在假设设置52菜单，52菜单，然后按设置键，然后可以调这个烹饪的一个时间，烹饪的秒数。油炸的温度，还有保温的一个温度，然后再按，就可以保存下来了。然后我们现在选52菜单这个，这样开始。它就会变成红色键，然后进行加热，进行预热。然后我们再讲一下它的一些其他功能。
然后这里呢就是一个闸栏的上升跟下降。然后我们选择52菜单，然后摁开始，那我们这个设备就进行了一个预热。然后等它到了这个设置的温度，之后呢，这个开始键就会变成蓝色。那我们现在呢就可以看到这个开始键是显示蓝色灯了，就证明了它里面的油缸温度已经达到我们的设定温度。然后呢，我们就打开这个投料盖，把食材放进这里来，然后呢就把它关上门之后，然后呢再按开始键，它就会自动把那个食材倒进去那个油里面，然后进行一个开始油炸的一个过程。那这个倒计时结束之后呢，它那个食品的话就会从这里出来。那我们这款设备呢，它结束烹饪之后呢，是不需要人手去打开盖子把那个杂物拿出来的，它会从这里自动出料，大大的节省了一个人工成本。那我们呢，现在呢就看，就是把这个发热管利用这个工具把它拿起来，这个勾着里面的情况。它勾起来，把它挂在这里，然后呢，发热管就可以抬起来了。然后我们可以把这个油缸拿出来，就可以清洗油缸了。那我们现在就可以把整个油缸拿出来了。发热管，然后我们可以把上面的过滤系统也拆出来。那这台无烟炸炉呢，它的油烟净化效果可以达到99%，而且操作非常的简单便捷，是我们各大商超的首选设备。那这个产品的视频呢，今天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谢谢。